有个客户说他家冰箱突然不制冷，其实想到这种问题，找出原因很简单。我们去看，就这个冰箱，品牌是个西门子的，这里面是个冷藏，这个温控调节是对的，不过里面一点都不凉，一点温度都没有。下面是冷冻，你们看，全软了。这个也是，都是软的。而且摸这个旁边，压缩机好像没有工作的，没有嗡嗡声。首先我们看一下这后面，压缩机就是在这边，好像有点热，有点温度，那可能是这边问题啊。我们直接把它拆开看看。现在这个压缩机上面很烫，刚刚打开的时候听到里面嗡嗡声，然后这边保护器就啪一声跳了一下，压缩机嗡嗡响啊，没启动起来。像这个问题啊，要么就是这个旁边的启动器坏了，要么就压缩机坏了。电先拔掉。打开来就这样子的，这上面这个是一个保护器，这下面就这个启动器。里面打开就这样子的，但是看这个启动器好像这个没有断裂，没有损坏，那这个可能是压缩机损坏了。那我们现在用这个启动器代替先试一下，这边稍微改动一下。插电试一下啊，插好了是吧？还是听到压缩机的嗡嗡声，没有启动起来，压缩机发烫。好，给跳掉了。那像这个啊，基本上一般的，就是压缩机损坏了。所以到冰箱不制冷，我们首先看一下这个压缩机有没有工作，摸一下这个压缩机热不热，就能大概判断什么问题了。如果一点都不热，没有反应，可能是上面的温控坏了。如果说热的没有启动，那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启动器，还有这个压缩机，基本上也就这些问题啊。好，这个冰箱原因就是这个啊。